哎，俊成，俊成，暑假要不要一起去图书馆借书看？不要啦，天气那么热。啊，那你暑假有看书？当然看啦，可是现在什么年代了，只要你想要阅读或者找资料，直接上图书馆，电子书资源早就好了。电子书，你说那种可以用手机看或电脑看的书籍哦？对呀，我们福大图书馆电子书资源那么多，也都在利用。 大家好，今天来为大家介绍图书馆的电子书资源。首先，先进入到图书馆首页，点选电子资源下的电子书。若是在家里操作，可通过校外连线以图书馆账密登录；若是想要下载 APP， 建议大家在校内下载。我们福大图书馆有非常多的电子书平台，同学们可以任意挑选。 而我们今天主要为大家介绍三个最热门的中文电子书平台。我们第一个要介绍的电子书平台是艾瑞华语电子书。艾瑞收录有近3000家出版社与大约8万本的中文电子书，在首页的左方可以看到他们丰富的书籍，分类如商管财经、文学小说、艺术设计等的馆藏。 此外，我们也可同时查找期刊、论文和电子书，或可以点击进阶查询关键词，延伸检索功能，以便能定位到最准确的目标文章、期刊或书籍。先搜寻关键字，找到自己想要看的书籍。 点击该书籍后，在右上角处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爱心，先加入我的收藏。也可以选择在线观看，或直接借书以享有离线阅读的服务。在点击借书时，如果想要能够快速浏览重点和电子书上做笔记，建议您一定要先下载阅读软体。 并把书籍下载至载具。在这里提醒大家，Arit 还有另一个名称就是 Arit Reader。若要在手机里下载 Arit APP， 必须要以 Arit Reader 的字眼去搜寻。接下来，我们为大家介绍 UDN Library 图书馆。在进入这个电子平台后，先进行登录的步骤。 UDN 图书馆提供读者、民众最多畅销热门电子书刊，免费借阅，只要拥有手机、平板即可，走到哪读到哪。UDN 将电子书、电子杂志、电子报纸整合于同一平台，并且有列出已采购电子书总表，我们可以以关键字快速搜寻书名、作者、目录、简介等，让我们方便找到想要阅读的出版品。 在我们使用后，认为 UDN 的电子书资源相对于其他两个电子书平台，其收录的电子书品质是最高的。UDN 上还有馆员精选主题特展的专题，里面内容也相当的丰富。如近期疫情肆虐，而同学们都被鼓励留在家避免外出，这专题便以宅在家看书为主题，推荐一些书籍与大家分享。 共度疫情。更多详细的说明可参考 UDN 上的使用说明。最后一个要介绍的电子书平台就是 Harry 电子书，也是我认为最好使用的平台。Harry 的功能与 Harry 和 UDN 不是大同小异吗？那与前面两者相比，它们到底有什么差别呢？在电子书底下的分类中， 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有声书的字眼，进入之后，我们会看到许多的电子书，找到想要阅读的书籍后，我们选择线上阅读。这时，我们可以看到右下角有一个播放的按钮，选择自动翻页，并且播放想要听的页面，就可以开始学习喽。 此外 ，Harry 还提供3种不同的阅读格式，但若想要有声阅读，就必须选择 PDF 方式。
以上三个电子书平台皆附有下载链接，同学们可通过下载手机 APP 以达到电子书最大的效益，不受时间与空间的约束，让滑手机变得更有意义。接下来我们将为大家介绍手机 APP 下载的步骤。我们可通过放大界面扫描下载 APP QR Code 来进行 APP 的下载与安装。安装完成后，会有一系列 Harry APP 的进阶版介绍。再来，我们先点选增加图书馆，打入关键字辅仁大学，在点选辅仁大学后，需登录到自己的账号，我们可点选登录，并在辅仁大学下输入自己的学号与图书馆密码，这样就登录成功咯。欢迎大家一起来下载手机 APP。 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吗？想看更多图书馆影片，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官方频道哟。你可以在图书馆首页的右上方点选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连接，进入到辅仁大学图书馆 YouTube 频道之后，邀请大家一起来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